天井式空调和家用空调有什么不同呢？今天咱们就去体验一下 ，Let's go！ 这是一台5匹的天井空调。天井空调顾名思义，它是安装在天花板吊顶以内的隐藏式空调。它的好处呢，就是省空间，然后风量比较大，有4个出风口。好，接下来咱们看一下室外机它的几大部件啊。这个就是室外机，它室外机采用的是浙江盾安的储液管，这个就是。然后就是这个空调，它的焊接工艺也是做得非常精细啊。这个是4通阀，整个阀体乍一看上去也是用料比较足，比较厚重。这个空调它采用的是格力的压缩机，格力的压缩机它以前的名字叫做凌达，现在改为格力。这也是咱们国内唯一一家有自主品牌的压缩机的厂家啊。现在咱们所看到的就是天井空调的室内机的面板，这个面板后边就是咱们空调的过滤网，清洗起来也非常方便啊。这个面板的话是空调所有的工作完成以后最后一个步骤才能安装的啊。其实呢，这个天井空调它的室内机的安装呢是非常简单的啊，有4根拉杆，然后吊着室内机就可以了，非常简单。然后我手指的位置现在是这个空调的排水管，室内机固定好以后，然后就是连接这个空调的铜管。这种空调它自身是不带这个空调铜管的啊，咱们要实际看了位置以后才能确定用铜管的长度。这个管子要穿过2楼的一间屋子啊，这个屋子从这里然后走到房顶上，这个管子的总长度大概有13米左右。这是1楼的位置，然后把这个弯头给拿掉，看一下下边，这个就是2楼啊，穿这个2楼的一间屋子。这老孙下楼跳，老王在说，以前的话，有网友给我发过私信，说问一下我为什么这个包扎出的这个铜管管线为什么既美观又漂亮呢？其实它是有一个小方法啊，咱们把这个管线捋直以后，然后用这个胶带包扎的时候一定要压均匀，这样出来就会更加的漂亮。接下来咱们就是吊装这个室外机啊，室外机因为它是放在房顶上的，这个5匹的空调它外机大概有200斤左右啊，所以说咱们要用到这个吊车，然后直接把空调给吊到房顶上，然后固定好。那么接下来的工作就非常简单了，咱们把这个空调的铜管整理好以后，然后就可以直接连接这个室内机的铜管还有这个线路了啊。连接好以后，咱们一定要把这个保温措施做好，要把空调铜管裸露的地方一定要包扎严实，否则的话在夏天制冷的过程中，它会这个空调铜管它会产生这个冷凝水的。如果说这个空调铜管产生漏水的话，这个麻烦就大了，因为这种空调它是天井式空调，是在天花板以内镶嵌的。如果说漏水的话，这个吊顶啊天花板会非常麻烦啊，漏得一塌糊涂。所以说这个保温防水措施咱们一定要做好。这个是室内机上电，然后上边还有这个标识牌啊，咱们把这个标记做好。好了，这个标记咱们已经做好了，然后这根黑色的 N 是零线，然后 D 线没有标记啊 ，D 线是一个双色的线，然后这2根是信号线，这个接头咱们也是做了一个挂系啊。好，这个室内机的线咱们已经接好了，现在可以装这个天井机这个室内机的面板，直接扣起来，来放下。
这个上边标记的有这个连接管的方向，也就是说这个面板在上边这个安装的位置这个方向啊。然后是要把这颗螺丝给松开，后边是一个扣子，我们看一下啊，这个扣子。如果说咱们的这个室内机的面板上到内机上以后，这个面板非常松动的话，这颗螺丝是可以调整的啊，把它紧一下，就缝隙不会太大了啊。然后咱们把这个内机的面板装上来。就是把这几个插件插好以后，直接就可以把这个过滤网扣上了啊。然后咱们把这个室内机的过滤网可以安上啊。这几条边是一个扣子啊，扣好，往上一扣一拉就可以了啊。这边也是一个扣子，直接按压，按，往上按，对，直接按压，好。网清洗的时候非常简单啊，直接把这个扣子按一下，两边两个扣子啊，直接摁下来，然后它就下来。按的时候，然后直接推上去啊，把这个扣子直接扣上就可以了啊。往下来，然后直接扣上去就可以了啊，非常方便啊。商用空调的话，都是使用的380伏的电源啊。像这种大型的机子，如果说开机试机的时候，这个室外机不工作，直接把这个主电源这个3相电3根火线任意调换2根就可以了，它是有一个相位保护的啊。好了，咱们拿这个测风仪测试一下这种空调它的风量到底有多大啊？这个最大是7米每秒。这种空调呢，它是4个出风口，然后风量也可以7米每秒。商用的话就是2大好处，风量大，然后可以省更大的空间。这个空调外机的连接是胖哥自己一个人操作的哦，我当时是在室内，也没有进行过多的拍摄。其实它的连接方法呢，和咱们家用空调的连接方法是一样的啊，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只是这个5P的空调它是一个3相的380伏的电源啊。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是空调杰哥，关注我，带你了解更多空调小常识，拜拜。